欢迎来到频道 Daily Star News， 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涵盖以下内容：仅仅1年，赵丽颖和冯绍峰的近况一对比，才明白他们为什么离婚。2018年10月16日，冯绍峰正式宣布两人在赵丽颖生日当天领了结婚证。两人结婚才5个月，赵丽颖就生下了一个大胖子。很多人认为赵丽颖和冯绍峰是婚后结婚，感情基础并不深厚，甚至有网友猜测他们的婚姻不会长久。两人结婚仅3年，并未提及离婚原因。如今两人离婚已经过去1年多，各自拥有了自己的生活，但他们之间的爱恨情仇却一直是人们关注的话题。很多人都想知道，仅仅1年过去了，离婚后他们的生活会变成什么样？如果给对方一个机会，冯绍峰和赵丽颖还会续约吗？其实我个人觉得，两人从一开始就走到一起是个错误。赵丽颖出生在一个普通的家庭，本可以过着简单普通的生活，但因为赵丽颖从小怀揣演员梦，她的人生就不同了。起初，她的父母只是在道德上支持她，但由于她的能力有限，她不得不自己做这一切。赵丽颖不是好学生，所以她不得不把当演员的梦想深深埋藏在心底。大学毕业后，赵丽颖获得了成为空姐的机会，但因为父母负担不起高昂的学费而不得不放弃。她别无选择，只能从事销售工作，成为兼职工人大军中的一员。此时的赵某万万没想到，自己未来的丈夫长大后会过着奢侈的生活。她出生于上海一个富裕的家庭，在父母的影响下成长为多才多艺。16岁那年，因才华出众，直接成为上海戏剧学院的保级生。就在冯绍峰毕业开始闯入演艺界的时候，他未来的儿媳赵丽颖还过着朝9晚5的生活。但赵丽颖从不放弃自己，一直期待着自己的机会。2006年，19岁的赵丽颖终于有机会实现自己的梦想。那一年，赵某参加了选秀节目雅虎搜索，成功获得冯小刚导演的赞赏，从而进入演艺圈，实现了自己的梦想。然而，作为一个不熟练的女演员，她在演艺界想要生存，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所以赵丽颖不得不努力成为一名优秀的女演员。此时的冯绍峰已经在演艺圈声名鹊起，毕竟两人都是演艺圈的，早晚会见面的。当时两人都在出演电视剧《夫妻》，但冯绍峰是男主角，赵丽颖只是小配角。赵丽颖和冯绍峰虽然在后续的作品中有合作的机会，但是因为角色的不同，他们并没有太多的互动机会。那个时候，冯绍峰和赵丽颖的差距可以用天壤之别来形容。为了成为一流的明星，摆脱女配角的命运，赵丽颖不得不比平时更加努力。赵丽颖有幸在2011年的《珍珠归来》中饰演乔儿一角。在赵丽颖成名的同时，冯绍峰凭借宫锁心一角成为大明星，甚至传出他与杨幂的恋情。虽然冯绍峰和杨幂最终没有走到一起，但在遇见赵丽颖之前，冯绍峰的恋情也不少。他与倪妮一见钟情，与他相恋的林允，与传闻相恋的郭碧婷。在冯绍峰深陷感情世界的同时，赵丽颖凭借《陆贞传奇》《花千骨》等爆款大热，成为名副其实的一线明星。然而这段时间，赵丽颖却交了几个绯闻男友，比如饰演小贱的演员高子淇、陈晓和绯闻男友王浩。尽管彼此有着非常丰富的感情史，但他们都和平分手，并没有毁掉他们的名声和人气。2016年，冯绍峰与赵丽颖再次联手制作新作品，而这一次，赵丽颖不再是小配角，而是冯绍峰不得不保护的女1号。虽然不知道两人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交往的，但两人的关系已经变得更亲近了。自从他们合作了电影《西游记》《女儿国》，在那之后，关于两人之间的绯闻的传言现在已经没有停止过。直到2018年10月，两人正式向个人介绍婚姻，
赵丽颖和冯绍峰的关系才变得理所当然。但结婚后，网友们发的不再是祝福，而是推测他们离婚的时间。有人说冯绍峰和赵丽颖的婚礼1年后就不再是终极，还有一些人说几个月后才是终极。无论如何，他们现在不再对他们持积极态度，但似乎他们的婚姻持续了3年，这让网友们始料未及。但有一点网友猜对了，他们是真心离婚的。他们没有指出离婚的动机，但必须有动机，否则他们不会坚持3年。不过，虽然之前冯绍峰在发布会上提到了结婚，但看得出来冯绍峰可能很不自信。冯绍峰虽然被称为花花公子，但在遇到果断的赵丽颖时，他却不知所措。直到他们离婚后，冯绍峰才发现自己在赵丽颖的生活中成为了一个过客。或许赵丽颖和冯绍峰之间可能有爱情，但是赵丽颖爱的冯绍峰比那个生活颓废的冯绍峰还要热血的职业。平时有人质疑赵丽颖和冯绍峰离婚的原因是什么？事实上，解决方案可能会在他们离婚1年多后收到。先说一下赵丽颖吧，不管是婚前还是婚后，就算生了孩子，她也还是尽快复出拍戏，现在已经完全不期待她的另外一二了。离婚后，赵丽颖第一时间就出来拍戏了，可见赵丽颖的职业不仅仅是婚姻。反观冯绍峰，因为他的婚姻事业可以说是一落千丈，早先放错了冲突的精神，现在已经对他的减肥计划不感兴趣了，每天的生活方式都变成了一个油腻的大叔。可以说，已婚的冯绍峰已经提前度过了一个复古的时代。一是专业度太重，二是专业度不强，两个一定会磕磕碰碰。因素是冯绍峰自己的亲戚圈子历史和经历都很强，他根本不应该为他的职业画这么艰难的画。尽管如此，他仍然可以保持完全不受约束的生活方式，而无需在他的生活方式中做任何事情。但赵丽颖做不到，毕竟她是从乡下来到这里的，唯有靠着强悍的表现，她才能延长自己的未来，让她的爸爸妈妈和孩子们过上舒适的生活。一个是拼命三娘，反之则是随便留下，注定会拥有独一无二的3种观点。所以赵丽颖和冯绍峰注定不会一起发展 vintage。 其实赵丽颖可能是家里的豪门老公，放弃职业做家庭主妇，但她没有，因为她知道最简单的，靠经济上的不偏不倚，才能有更大的权利说话。虽然他们可能通过孩子有一些交集，但他们之间不可能有更大的爱，最多也只是表面上的友谊。为什么很多人都在说合适？或许我们可以从赵丽颖和冯绍峰身上找到答案。02，凤星比开播还早成名，拉木杨子的麻烦太大了。林更新和赵丽颖搭档，因为一个热搜杨子而拒绝赵丽颖和林更新的人，绝对会后悔的。虽然这部剧的选角肯定是一件令人困惑的事情，不是最简单的直美杨子饰演的角色秒赵丽颖的情敌，而是31岁的宣璐饰演的34岁的赵丽颖妈妈。但是一部剧的成败，最简单的欠钱为帮助角色之一小部分，但更重要的是主要演员和剧本。林更新和赵丽颖的出场能力就不用多说了，看看有多少人在前头搜索宇文玥的钓鱼，就知道网友们有多喜欢他们。另外，赵丽颖已经提前完成了武术学业，她在用粉红色的流苏赌博，是猛虎一般的疯。在与演员交谈后，允许测试剧本。凤星主要是借助九路飞翔的一同召唤，完全不落俗套。不看小说的朋友不会听说过这个电话，但是在网络圈里，他和杨紫赵丽颖是不相上下的，圈内人气高涨。尤其是近几年来，他的剧都是借助一部来量身定做的。比如迪丽热巴、任嘉伦前段时间的《相识楚君》就是改编自他的大鲨鱼的故事，杨超越和丁禹兮的《吉祥7点》也是改编自他的小说，毫不夸张。
据说那是网络圈内的大人物。最大的关键因素是星宇凤组邀请他自己进化，这在一定程度上避免了独特画作的不一致。毕竟，可能没有编剧比独一的作者更爱他的小说了，或许甚至比独一的作者更爱。精彩的这一点可以参考任嘉伦的《仇生若》，杨紫和李现的《亲爱的爱人》都是原作者改编的，然后电视剧比原著更精彩，所以感动的时候听到这个问号。如果还没有，让我告诉你另一个爆炸性的信息。好在赵丽颖担任制片人，否则不仅林更新会被杨珏取代，就连封航也会成为下一个楚乔传。其实导演看了剧本后，原本只是想请赵丽颖演女主陈丽。娱乐圈没有办法控制霸道能干的女星，除了赵丽颖。但让导演没想到的是，赵丽颖虽然很喜欢这个剧本，却一直犹豫是否同意答应不。或许是导演的诚意打动了赵丽颖，然后她解释了自己犹豫的原因，原来是《楚乔传》和有妃惹的祸。导演一听这话，当即向自己保证，他的剧组绝对没有什么杂七杂八的东西。可惜赵丽颖已经不是初出茅庐的小姑娘了，被剧本骗了很多次。她向导演提出了自己的要求，就是要担任制片人，严格把控剧本。看到赵丽颖能被打倒，导演还有什么不同意的？剩下的就是赵丽颖了解其他的选角了。当她听说拉木杨子将出演2号美人一角，又听说导演的意思是她不能改变，她立即提出让林更新来演男主，一是弥补粉丝的遗憾。宇文玥虽然拿不出来，但是可以直接让他成为唯一的神。另外一个就是帮朋友。剧组一听就想通了林更新和赵丽颖组合的内容，也就同意了。可惜剧组官宣消息时，网友纷纷喊赵丽颖赶紧顶替林更新，因为她胖到飞不起来。但大家不知道的是，还有比林更新不能飞更糟糕的事情。《楚乔传》的宇文玥还没被捞出来，林更新和赵丽颖就来虐粉了。没错，林更新和赵丽颖的第2部戏《封航》就是一个妥妥的 BE 结局。赵丽颖饰演的陈丽是妖界的大将，性格也很飒。因为她生来有一颗珍珠，所以被封为苍臂王。可惜魔界终究不是仙界，所以陈离被要求嫁给天帝的孙子芙蓉君，算是两族联姻。但芙蓉君是家喻户晓的草包，女主陈丽不愿逃离婚姻，只可惜在逃离婚姻的过程中受了伤，跌落到人间。她被当作猎物出售，幸好被死者看到并买下，然后两人就开始争吵起来。女主陈丽也渐渐爱上了星之，法力也逐渐恢复，但在恢复的同时，她也害怕魔界会来找她，只能离开男主。临走前，她向男主表白，可还没等她走，就被魔界发现了。最终，陈丽用魔力保护了男主，她自己却被关了起来。在此期间，行之也去世了，回到了天堂。在一场战斗中，他看到了成神的星之，然后两人开始了一段虐恋剧本。行之说他是天上唯一的神，不能对任何人有感情。陈丽是魔界的将领，他自然明白他在做什么，只是心不在他的控制之下，所以这段时间两人又甜蜜又辱骂。人们仍然决定没事，但在第一次大战中，陈丽不仅战败而死，还被用作封印魔界的封印。男主星之终于怒了，用尽神力毁灭了整个妖界。影片最后只剩下陈丽一人，所以在此提醒各位小伙伴，看剧时别忘了带足纸巾。